我又要教大家如何省钱，避免踩坑哈。像这种第3代的帕拉梅拉跟第3代的卡宴，已经跑了10几万公里了。它的易损件，也就是这个皮带轮这一套哈，也到了该换的时候。你看这个车子哈，这个轮子转起来已经咬住了，完全咬住了，噼里哗啦的响了。那么接下来的重点就是如何省钱哈。大家都知道839的发动机嘛，跟途锐、奥迪通用的，是不是就直接上途锐的配件？来拆下来给大家对比一下，上面的配件号 VWAG， 这边旧的哈 VWAG 配件号都有，确定一模一样的话，那么原厂的这一个轮子就可以买我这边一整套，省下多少钱自己去数一下。千万要记住哦，就直接上途锐的就是原厂件，要不然的话，别人把这个包装盒一扔，告诉你这是原厂的，你还要说啊谢谢你给我打了折了哦，还帮别人数钱。